今天呢，非凡新闻台盘中连线，凯明那时候问我一个很重要的问题哦，因为今天下午呢，金管会好像要开会哦，那有关于第一个要怎么样提振股市，那第二个问题呢，凯明问我说呢，目前的 K D 指标已经在低板出现非常明确的背离讯号，那这边会不会是波段起涨？我又回到一个原点哦，基本上呢，我一再跟大家强调，我说我很钦佩的就是和硕董事长童子贤，他今年呢，应该说这几个月他一再强调一件事情哦，过去哦，我讲坦白。童子贤在预测行情、预测他们的产品的话，基本上他的胜率很高。结果没想到今年呢，来到下半年的时候，他讲的一句非常重要名言，他说：“现在每一季都要看水晶球，现在改成每一个月都要看水晶球。”这代表呢，现在行情乃至于产业的一个能见度，它的一个标准的复杂性。这是为什么？我在跟我强调，我说主力做手操作，它是架构在价格的观念，包括周线、月线关价，包括多空主线。来快速回顾哦，礼拜三。九二一的那一天，对不对？我是不是在你们 SETN， 也就是我们的一个所谓直播节目当中，很清楚跟大家报告，再一次跌破多方的一个所谓防守价？在礼拜三的那一天，如果说你有看盘中的连线节目，那时候伟如还问我说：“哎，很多投顾老师说会拉高结算，我说绝对不会拉高结算，因为 OTC 指数它已经领先跌破多方的一个所谓防守价，没错吧？”结果礼拜四的时候，台北股市又出现往下的跳水，礼拜三真的没有拉高结算。礼拜四继续往下的跳水，导致台北股市去杀。可是问题呢，在昨天礼拜四的时候，它出现一个比较有趣的一个水的地方在于哪里？很简单哦，礼拜四的凌晨的时候，它是先往上急拉嘛，急拉之后又暴跌。可是，在暴跌之前，你有没有发现主力心态它已经从红色变成了一个水绿色？结果呢，红色变成绿色，导致礼拜四台北股市早上的时候又出现往下跳水。结果往下跳水的时候，我还是老话一句，基本上哈，你们要怎么样操作？很多人很羡慕我们65个礼拜赚700多万，我每天不断给你看我的一个所谓讯息。如果你能做到这样的方式，你来找我。可是如果你还是抱持那一种凹单、喜欢凹单的一个所谓情况，我奉劝你，你不要来找我。就像我请问大家啦，你现在看礼拜四的一个所谓 PM 盘，凌晨3点多的时候，我们看到心态由多转空，有没有一路往下杀？礼拜四一开盘的时候，主力心态还是个标准绿色，就有没有先再往下杀100多点？可是当心态再一次由空转多的时候，我在非凡新闻台，我讲哦，所以说我告诉我的会员做多，可是这个价钱没成交，我也很清楚跟你做一个所谓完整报告。昨天没成交嘛，可是还没完哦。那再看一下我们 PM 盘的一个所谓讯息哦，等于说1点36分的时候，昨天1点36分，我也去告诉我的会员25到233做多，25到23做多，只有这个价格有来，然后178这个价格没来。然后呢，我也很清楚的告诉我的一个所谓会员哦，你的停损要怎么去做一个所谓完整的设立。好，来，结果呢，我们看2点50分的讯息，我说312到316，还有270到279分批出场，312到316，270到279分批出场。结果我只要算一笔单就好，算一笔哦。结果呢，昨天 PM 盘呢，是不是很快速在30分钟线？应该说1个小时之内了，最高的高点来到324。那我请问各位，我的316的卖点有没有穿价成交？有，所以说这样子我很轻松，带我的会员又赚了83点。好。基本上哦，来继续哦。那么今天早上到底发生什么样的事情呢？就像你仔细观察一下 PM 盘 ，PM 盘呢，在昨天最高的高点落在324之后，再也没有看到高点了。因为很简单，如果你拥有我们的叶水软体，那我也在跟着强调，尤其你喜欢做航运类股，尤其你喜欢做台积电，尤其你喜欢做高价股的，你更需要去下载我们的软体，第一时间拥有一个主力心态。我都举例哦，就像呢。我在昨天我跟施汉连线的时候，我说台积电呢，在过去一个月，它有一个非常令人堵拦的习惯。什么叫堵拦？它等同于单纯就 K 棒的角度，如果说是一根红 K 棒之后，隔天保证一定跳水，都不没错吧？昨天台积电也是一根红 K 棒，结果今天我们大跳水有吗？那大跳水之后能不能继续接？当然不能接了。为什么？因为大盘的主力心态它是个标准的空。可是如果说呢，你再看一下我今天的夜水讯息，很奇怪哦。今天早上我是做多。而且我是赚钱的，那问题为什么要做多？来再一遍哦。其实昨天我记得了，我应该有跟大家报告了，我说 PM 的
召集令，等于说从 AM 盘到 PM 盘，你今天你要快速的业随获利。当然了，我昨天 PM 盘 AM 盘没成交嘛，然后 PM 盘我们做多，我们一个小时之内就下车了，所以说我不会影响到你的生活。可是问题，老师啊，可是问题呢，你下车之后我还想继续做啊，那我只能奉劝大家直接去下载我们的软体，第一时间拥有一个主力的业随心态。那请问各位，为什么昨天的 PM 盘冲上去又杀下来？因为很简单，单纯就心态的角度，绿色代表主力在放空，红色代表主力在做多。所以今天早上8:50的时候，我很清楚的告诉我的会员，大盘的主力心态还是一个标标准准的空。可是因为昨天的收盘它是大于关键价，昨天收盘大于 AC， 所以说我去做多，所以 PM 盘我很轻松带我会员赚了86点。那它是一个延续盘，那延续盘的逻辑之下，正常而言啊，今天开低往下杀，开低往下杀，开低往下杀，它还会再拉起来，它还在拉起来，它还会再拉起来，结果它拉尾盘嘛。好，不管，来先看我扣讯哦，167到158做多哦，这一定成交，这一定成交，来看清楚，我跟你的差别在哪里？你们做单，你们根本没有在管停损的，就像最近呢，有很多投资朋友，你们带枪来投靠，结果看你们的持股，你们手中的核心持股一定有台积电。一定有台积电嘛，一定有0050，一定有0056，然后你们手中的核心持股一定会有航运类股。那我请问各位，如果说把你这些赔的钱加起来，我讲坦白的，最少我看过最少的投资朋友来找我，最少是赔80万。哦，最多赔了将近有700多万到1000万都有。那你为什么会赔这800多万到1000多万？你都知道现阶段鸡蛋的价格，就像我举例好了，你昨天有没有看到晚上新闻哦？美国现在的升息呢，根据利率点阵图呢，到今年年底的话，应该会高达将近4.35%。那你知道吗？他们现在鸡蛋一盒多少钱？你这边看新闻。鸡蛋一盒157块钱呐、啊，台湾还好，政府非常英明，所有的东西就像很多人说笑是啊，那问题为什么台湾的 CPI 跟美国 CPI 差那么多啊？这我不去批评政府的事情哦，政府永远要讲政府很英明，所以说我们的鸡蛋可以压在一定的价格。如果台湾鸡蛋一盒涨到157块，你看会被人家干掉，被人家丢鸡蛋？会吗？啊，美国可以吗？不可以吗？那没办法，他们是自由市场经济啊，来看清楚哦。所以说呢，我也清楚告诉我的会员，提前30分钟先收13，等于说呢，假设了我买到，然后我都不出场哦，我的停损只抓15点而已，只抓15点而已。好，那结果来看清楚哦，这几点几分？来，我接下来看哦，来9:46的时候，我说啊，198还有212分批出场，停损不变，198还有212分批出场，结果穿价成交最高的高点215。所以说我又帮我的会员赚了54点，所以说从昨天到今天我都做多 AM 盘没成交 ，PM 盘到今天的 AM 盘我总共赚了130几点，这是为什么？我跟在65个礼拜大赚700万最主要的原因。好，那基本上说如何去下载我们的软体，第一时间拥有主力心态，拥有多空防守价。我还是老话一句，我们的电话号码是02-2392-3988，你迟早要下载我们的软体，第一时间拥有。主力心态就利用这个时间就对了。那你说接下来这个行情到底在怎么看呢？基本上哈，现阶段而言比较麻烦的是来自于什么？来自于费半指数。好，费半指数，因为费半指数昨天它有效跌破多方防守价，所以说很抱歉，下午你所看到外资的数字，外资应该会提款高达将近有300多亿。好，我是就事论事，所以基本上的话呢，这一个行情，好，我先举个例子好了，这应该听得懂哈。我今天，因为我们之前巨阳的加码单我们是204出掉，然后今天基本单的部分来到199，我也陆陆续续出掉，好，陆陆续续没有全出，没有全出，基本单我们出一半。它到底出了什么样的一个状况呢？因为我们都知道下个礼拜五台北股市要收月线，好，来哦，来，月线有没有很重要？我们要跳快一点了，跳到你们最伤痛的台积电，台积电。今年啊，到目前为止，我没有每天做哦，我每一趟的操作，麻烦帮我作证，我总共大赚168块钱。好，甚至于呢，当时呢，在8月5号还有8月12号，我们买进的时候，我跟你讲说目标价在这边，啊，结果接近的时候，我们就站在调节的卖方，站在调节卖方之后，来最精彩，在上个月月底，
12月底麻烦大家有空的话调一下8月31号的重播带，那时候我很清楚预告，我说台积电它的月关键价落在 507.73， 结果台积电在上个月月底没有说上 507.73， 所以代表它的月线它是个标准的绿灯，对不对？那月线绿灯它真的往下急杀，那往下急杀我又做了一趟价差赚了10块钱走，好，因为那时候大盘的月线，大盘的主力线是空，隔天主力线空，结果呢我出完之后我告诉大家千万不要买，千万不要买。谢老师那时候有很多观众很可爱哦，谢老师你在拍心呐、啊？你改这台积电去探钱啊？你出掉探十块？啊，你有够卖呗 ？No， 我是就事论事，我是就事论事。甚至来再看哦，你看到报纸都是利多嘛？你9月19号上个礼拜五还礼拜一啊，随便啦。9月19号的时候，你看到报纸都是利多哦，什么台积电松一口气，美国晶片禁令悬在前上，传大客户 NVIDIA 下急单。我有没有用绿色再一次跟你标记月线关键价？我问你哈，台积电的前几大客户有没有人现在要自愿背给我听？啊，我直接讲给你听啦 ，NVIDIA， 好 ，NVIDIA，Advanced Micro Device 就超微嘛，还有2450联发科，好，另外两个太小咖就不要讲了。联发科股价一直破底，破底原因是什么？老师，因为大盘主力心太空，不是大盘主力，联发科主力心太空。对，联发科主力心太空。好，基本面东西哦，我们再讲哈。来，月线哦，我用绿色标你看哦，还没完。921那一天，我跟你预告台积电的月关键价落在480，它有没有任何一天收上？没有的，所以说没有机会。结果呢？我跟你讲，台积电的空，从上个月的月底我就跟你预告，上个月底跟你预告嘛，空两个族群，一个叫做台积电，一个叫做2603、2609、2615万海，空你们的航运类股。好，就今天看到利空哦。台积电明年再涨有杂音，好、哦，车用客户释出比重新溢价风向，代表什么意思？代表什么意思？老师，这句我看不懂啊。车用客户释出重新溢价风向。就是要降价啦！说要涨价的和大今天说送你一根长黑 K 棒，何况是要降价？这今天的新闻呢、欸？他是慢我一个月的时间，我在一个月以前就跟你预告台积电的主力心态，还有月线都是个标准的绿灯，所以这是为什么你要去下载我们的软体？当你避开台积电，来这绩效很快就回顾神准，我们七支涨停板神准之后，我们来到台半之后的8-5的鹏程，我们大赚131块钱，再从鹏程到哪里？再从鹏程到1513中心店两支的涨停板，再从中。金店金桥三支六5258红宝两支红宝今天还在破底呀、啊！你要懂得买，你要懂得卖。那我请问各位，再来一遍哦，从3558的神准，然后 blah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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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lah， 52的台半，85的鹏程，到5258的红宝，那这什么时候创新高的？是这一个月9月份，因为大盘的月线它是个标准的红灯。可是我说过了，我不管你大盘月线红灯还是绿灯，你手中月线绿灯主力线太空的股票，你一定要出。这句话我讲到烂掉了耶！你怎么现在问我问联发科啦？联发科我在8月20号，你知道这主力多不要脸吗？人家900多块钱在放空联发科、欸，8月20号，我跟你讲，联发科25是联发科，这是联发科的主力心态，这是为什么少了百万的电视成本？你一定要知道人家主力的方向啊！我这样听起来会很激动，没有嘛？啊，早知道我也教会来空联发科，还有6104的创维，哦，今天来破底吧，破底吗？那你知道联发科现在今天多少钱？我那时候在8月24号的时候跟你讲联发科主力心太空，结果呢，联发科跌到587以下，跌了100块钱了，好 ，Android 阵营第三季手机销售没起色，来哦，联发科不好，联发科又是台积电的大客户，你认为台积电会好吗？那我请问各位啊。每一个分析师都跟你预估了台积电今年呢、啊，好，我举例了，赚30块钱呢、啊，我明年会不会变15块钱？那如果变15块钱，你认为台积电应该多少钱？没有，
成长的公司是20倍的本益比，衰退的公司本益比是5倍。哦，我讲的很慢哦，我讲的很慢哦。那同样的，联发科，你说现在老是550块钱算是便宜，拍谁？衰退的公司本益比只能5倍，那联发科预估赚多少？赚500块吗？赚100块钱吗？你想太多了吧？那若联发科明年只赚30块钱呢？自己去想，好，自己去想。所以说，你手中有持股的问题，你可以放烂没有关系。可是过一阵子之后，你也不会想要处理了。可是突然等到有一天你需要用钱的时候，相信我，你会砍在地板，你会砍得毫无尊严。所以说，手中有持股问题，你想了解你手中持股的主力心态，我们电话号码02-239-2398。那今天在台股战情室当中，我们贴了两则讯息啦，所以会员有空哦，有空哦，记得到 Telegram 去看哦，记得到 Telegram 去看哦。好，那继续讲下去哦。那结果呢？之后呢？我们要做1477的夜随巨阳。那巨阳今天199的时候，我们不是吃到饱了？199的时候，我站在卖方喽。我们是204出一半嘛，那204把价格单全部干掉。我都跟大家讲过哦，我都没有遮哦。好，结果巨阳我们赚了70块钱，然后呢，1665的华兴我们也赚了一支的涨停板，然后跟你预告特斯拉唯一供应链，台湾唯一供应链1536核大，我们也赚了26块钱。再从核大到什么2368的叶水金相店，从核大到3289的宜特，我们也赚了将近有10块钱。结果呢，车用的股票，我们前期我们是做5425的台办，825的鹏程，进入第二期的时候，我们开始做1605的华兴。华兴是电池的相关概念个股，甚至包括1536的核大，3289的叶水宜特，它是做车用检测的叶水题材。好啊，还没完哦，我股票都没有遮。老师，可是今天核大、今天宜特都大跌啊，卖点你自己要找嘛。你又不是我的会员，你要我通知鬼哦？哦，所以说这是为什么呢？我们全方位360，全方位360，你真的无论如何真的好好把握。好，那你说都跌吗？来，这张股票礼拜三的时候，麻烦你把你的 Telegram 打开。礼拜三我有报给你哦。那我请问各位，2368也是电动车的相关题材啊，电动车车用 HDI PCB 板。那我请问各位，今天哦，礼拜三去买进的2368金亮店，买在89.4，今天到102块钱，我们赚一只涨停板，我赚14%，我赚12.6%，我们做到股票事前预告，我就是有这个本事，因为我有做作业啊。你的老师呢，就只会每天台积电，就只会每天航运类股，你要就只会呢，我再讲个故事好了，今天哈。我跟你保证，有很多投顾老师一定跟你讲6550北极星，然后跟你讲说呢，哎呀，昨天啊有很多投顾老师啊跟你讲说啊，北极星啊今天会跳空一百只涨停板啊，今天直接打到跌停板啊，在嘲讽他们哦。最近哦 ，Uber Eat 跟 Food Panda 都有广告嘛，那 Uber Eat 的广告呢，我是看了两次才看懂。小 S 跟另外一个男明星叫什么我不知道了，因为 我只认识小 S 男的，我知道他是一个很有名，可是我不知道是谁啦，我真的不知道他是谁哦。他说小 S 呢，那小 S 拿那个五指葡萄，他说他没种，说那个男的没种嘛，那男的拿了阳春面嘛，说他没有料嘛，阳春面没有料。我看两个哦，一个他等于暗讽那个男的没有种，跟男歌星没种，那男歌星暗讽小 S 没有料。如果一个投顾老师，就只能跟一个跳梁小丑一样。今天再跟你讲北极星，好，讲北极星没关系哦。你要能够提出北极星你的看法。如果只会在那边亏人家北极星，跟你讲那是没有种、没有料的投顾老师。你那种烂节目，你再看下去，你不输光光，我随便你。你要看就看这种有种有料的老师。我每一档股票，因为节目时间不够，我没有花时间跟你讲基本面。可是我讲的每一档股票，到最后是不是基本面全部都出来了？今天早上你还看到什么15核大的利多嘞？哎，核大我是买在82块、88块钱呢，你的老师追在98块钱，然后今天看到报纸利多，今天几号？7:44哦，9月23号7:44哦，电动车行内外资喊进核大，喊进胡联，去追啊，去追啊，去追啊，那就是你的命嘛。我在80块钱买，来，核大买多少钱？来，八九块钱买，90块钱买。当时在买的时候，你人在哪里？
同样的，当时的三个八九怡特，我们是买在69.4，我算70块钱好了，就到昨天已经77块钱了，这才叫操作吧？这才叫操作吧？啊，所以说，如果说你的老师哈，今天讲北极星，直接在那边嘲讽的话，那种烂节目、烂老师，自己没绩效就只会去嘲笑别人的股票的，我奉劝你带枪投靠就对。好，继续把行业内股讲完喽。基本上哈，航运类股今天的阳明它是有戏，可是有戏的过程当中，它还有两关要做处理。第一个是来自于空方防守价，第二个则是来自于月线关价。来，我举个例子好了，你记不记得当时在6月23号那天，外资呢调降长荣目标价到70块钱嘛？哎，长荣减资之后，你不要让它再跌到70块了。看长荣减资再跌到70块，那还得了、哦？可是我还是老话一句哈，你自己要很小心，你自己很小心哦。当时呢，我们行业内股，我们利用急杀六二三的标的跟你讲说呢，我买进行业内股，我总算买回来，航运类股了。结果急杀买进，我很轻松赚三只涨停板，而且我连停损价我都给你了，因为老师不设停水嘛，那我真的没办法。好，来之后呢，阳明我赚一涨停板，然后长荣我又赚了一只的一个才涨停板，然后呢，来到上个月的月底，来几月几号？看清楚哦，八月十六号，还不到月底嘞。八月十六号到今天已经超过一个多月的时间，只有让我讲完之后，航运类股唯一的方向就是每天跌，每天再跌，因为我很清楚的跟你预告，就是放空航运类。没错，八月十六，就从8月20号跟你预告放空2454联发科、6104创维，还有2330台积电，同样的业绩道理哦。就之后呢，你真的看到暴涨利空，我再强调一件事情：如果它是今年赚5.3块，明年赚10.7块，而后年赚58块钱的话，它可以享受20倍本益比。那如果它是衰退的公司，它只能享受5倍的本益比。哦，正常我们知道本益比10倍嘛，那5倍本益比自己乘呐、啊，5乘以5带25块钱嘛，就是25块钱。那如果跌到25块钱，你会一无所有，真的，你会一无所有。老师，真的会这么惨吗？好，听我讲完哦，来继续讲下去哦，然后自己跟您预告不好嘛，那不好之后呢，它真的往下暴跌。好，来看清楚哦。基本上的话呢，你仔细观察，哦，侧标靠右，侧标有写了，谢谢导播哈、哦。今天阳明哈最强，来看清楚哦，基本上我现在不要求他要过月关，可是问题呢，你要先过空方防守价，是在69.8，所以说我是从前年12月13号的时候，当时阳明在16块钱，长荣在31块钱，我们是一路做到去年的7月，总共先562只涨停板。那你说东西忘了没关系，那你把623那一天日子调出来看，我们很轻松又赚了3只的月水涨停板，没错吧？利用急杀买进嘛，因为那时候它是月线红灯。结果来到了8月16号，也就是上个月，8月16号，跟你预告放空行业类股，没错吧？放空行业类股，同样一张嘛，放空行业类股，结果行业类股真的全部暴跌腰斩。好，来清楚哦，基本上哦，它的机会在哪里？69.8，你看哦，礼拜二的文章我还跟你预告，礼拜三的新闻文章我还说航空优于航运类股，结果呢，昨天航空跟着跌，航运类股继续破，惨，69.8收上就是一个完全止跌讯号。其实这一波有很多投资朋友被一个人害死，谁？其他投资老师吗？不是，被投信害死。台积电包括航运类股，他们每天唯一的方向就是站在买方。我这样讲没错吧？台积电600块钱、500块钱、400块钱就一直买嘛，一直买，啊，就全部断头了。好，清楚哦。基本上哈，我就举个例子好了。我们的软体哈，手机版的部分在正下方，电脑版的部分在右半边。我今天没有，我刚才要讲一四七巨，让我讲完哦。一四七巨阳哈，我们在右半边的话，你看到它的月线关键价落在195.73，有没有看到195.73？然后它的周关价落在199.35，这是为什么今天巨阳有利多？有啊，今天巨阳利多，哎，巨阳利多跑哪里？今天巨阳利多，我卖最主要原因，我卖掉。那如果当巨阳它跌破195.75，它就会复制2330，还有二
507块收不上去，还有2609阳明他们的恐怖而且悲惨的故事。好，听楚两件事哦。第一件事情，你手中有持股上面的问题。我再强调的事情，这一家券商他超级挺航运类股的，挺到最后他跟你讲腰斩到 5.35。 那如果 5.35 真的成真，五倍本益比25块钱，你自己想清楚哦，你的长荣、你的阳明能跌到25块钱吗？你应该没办法啊。跌到25块钱，你可能会被你的家人拖去打屁股打18下。所以说，你手中有持股的问题，你一定要勇敢面对。当然，如果说你每天看我的节目，你认同我的操作理念，我做到股票不用遮，而且连多空防守价我都敢在节目当中事前免费跟大家预告。全方位360台股战情室真的只要360，让你了解产业，让你在盘中也学习到主力做手的操作技巧，少了百万电影成本，还有 YouTube 的广告费用，真的只要360。我们电话号码02-2392-3988，永远相信事前预告才是真的。祝大家假期愉快，周一再见。